是的。来吧，火炬，我们有工作要做。哟，谢谢哥们儿。来吧，火炬，我们有事做了。嘿，你们好。我们在锥形岩时遇到了问题，看一下。总而言之，塔克鳄鱼被困在一块岩石下。它的一颗牙齿可能已被损坏。检查动物手表，动物工具已检查。准备好行动了吗，火炬？就到了，我们快点儿！是啊，我们走吧。嗨，你好啊！动物工具可以帮我们解决所有问题，不要害怕。哈哈哈。这应该奏效。哇！哎呦！我们召唤一些朋友。动物手表已激活。动物奖章用。
小心，我没有看到那个过来了。真棒！机械特工队任务完成。哇！哟吼！是的，机械特工队永远不会失败。哦。